泽国家公园啦，这边主要就是要来看鳄鱼。这个是我们2024年的第2个国家公园，也是我们第32个国家公园。好奇怪哦，佛罗里达的国家公园印泥都是紫色的耶，好可爱哦。这个就是大沼泽国家公园，鳄鱼。这个啊，就是短吻鳄，它是 U 型的。这个就是鳄鱼，是尖的，它的牙齿是露出来的。短吻鳄的牙齿是不明显的，是藏在里面的。这个啊，就是这2种鳄鱼的分别。位于佛罗里达州南部的大沼泽国家公园，建于1947年，是美国第3大的国家公园，也是美国最大的亚热带野生动物保护区。独特的大沼泽地造就了特殊的生态系统，这里也是美国第1个为了保护生态资源，而非为了风景而设立的国家公园。2005年，因为遭到安德鲁飓风的破坏及水质恶化等因素的影响，大沼泽国家公园在2010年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为濒危的世界遗产。我们来到裸右胖啦，这边有2个 tray， 我们都去走看看。我们要走第1个 trail， 就是这个，大家都推荐一定要来走的一个环形步道。它是走在那个湿地里面，看一下这个湿地的一些生态。它没有很长，0.8迈。在荷叶上踏着荷叶走路的鸟，那里的水也好清澈哦，你看，连那个水里面的水草都清晰可见，超干净的啦。哦，这一只就是大沼泽国家公园 Mark 上面的那一只鸟。很大只它脖子很长。哦，原来这个步道就是这只鸟的名字啊！就是你啊！那边发现了有一只鳄鱼。它只有露出一点点的头出来而已。它现在面对我们，对，它现在面对我们。我们现在去走另外一个 Gumbo Limbo， 去看一个植物。它这个植物就叫 Gumbo Limbo， 所以这个步道就以它来命名。这边步道都短短的。哇，这个步道都是野生植物，都是热带、亚热带的植物。对啊，这边的整个步道从这边开始就很多都是冈波林博，这几棵都是这里很特殊的一种树种。Gumbo Limbo 是美国热带地区最知名的树木之一，也被称为旅游树，因为它特有的剥落红色树皮，总会让人联想到被晒伤的游客。它也是许多迁徙鸟类以及以树皮为食的猴子和松鼠重要的食物来源。它也被认为是最抗风的树种之一，可以作为良好的防风屏障，用来保护农作物及道路。通常会大量种植在飓风区内。这边就是佛朗明哥码头，是大沼泽国家公园的最南点。我们开到这边来了，这边就是河跟海的交汇处。它前面也有很多海鸟在那边，很多船要回来了。这边就是河水，那
到这里就是进到海水里，这边就是海水跟河水的交汇口。哇，好多哦！成群的水鸟过马路。这边就是佛朗明哥游客中心。在回程路上，可以明显感受到景色的变换，从一开始的湿地草原，到亚热带的针叶林，再到热带阔叶林，大沼泽地也是有它迷人的一面。哇，这一片森林很有感觉，这片沼泽，这个步道很漂亮，我们走进来看一下。它是这样一根一根在水里的耶。哇，这种就是标准的湿地植物啊！这种湿地生态我们以前从来没有见过。早安，佛罗里达。我们今天要参加一个 tour， 去看鳄鱼，希望可以看到很多鳄鱼。沿路啊，就很多这种带你去看鳄鱼的这种团，这是汽艇。Shark Valley 到了，我们就是要去 Shark Valley 鲨鱼谷。那我们在拍国家公园路标，竟然看到鳄鱼啊！鳄鱼，吓死人！我们到大沼泽国家公园的另外一端了，它这边也是分成南北两侧，这是在北边的。我们来到大沼泽公园，终于有鳄鱼的印章可以盖了，耶！鳄鱼。我们走进来这个大沼泽国家公园啦，然后它这个 trail 其实很长，有十几英里，通常是要坐他们的那个游园车，或者是自己租脚踏车。像前面这个就是他们租的脚踏车，一台是$25，可以骑到下午5点以前要还回来。它不能双载，一定要一人一台。哦，这里有一个 trail 可以走啊，我们来走一下，因为我们是参加11点的。都是水啊，都是沼泽跟湿地，有点可怕。这就是刚刚在那个游客中心给大家看的这个一根一根一根的在水里面的这些植物。我们走完啦，这个步道很短，0.4迈，可以观察动物跟昆虫。可是我们什么都没有看到。弟弟把传过来的全部都排得很整齐。这个就是我们的游园车，我们就坐这一个。这是我们的导游先生。All right. Here in the water, just
在导游的带领下，顺着游园电车路线，沿途看到了很多的野生鳄鱼。由于鳄鱼是冷血动物，所以喜欢晒太阳，建议中午前往，看到的数量最多。至于鳄鱼为什么一动也不动，那是因为它们需要从阳光当中获得足够热量才能活动，且因为鳄鱼体型大，所以需要静止好几个小时才能吸收到足够的热量。我们现在到了休息的一个点，到这个塔。这个高塔听说是迷之塔，不知道作用是什么。路上都说，其实这个塔没有什么作用，就是要吸引游客来而已。要走一个回旋梯，这个应该是为了那个吧，轮椅设置的。等下上去看看它到底的作用是什么，可不可以看到什么东西？应该就是看到一大片的沼泽跟湿地而已吧。鲨鱼谷观景塔其实是美国国家公园想要在第2次世界大战后优化国家公园的设施，因而实行了一个名为“任务66”的计划，在全美不同的国家公园内，一共建造了9座观景台，这里便是其中之一。鲨鱼谷观景塔位于最高海拔处，宽广的视野提供了多样化景观的美妙视角。很多人骑脚踏车过来。So let's take a close look at this. Oh, crocodile. Notice the difference in physiology between the alligator. 这个沿路很多都开始出来晒太阳了，因为他们在中午太阳比较强的时候都会出来吸收热能。这里有一只，这真的是 crocodile， 是小只的。哦。这是2只不一样的。它动了，它要动了。脖子好长哦。乌龟！我们看到了第1只乌龟。哇 ，too close。这一趟2小时的鳄鱼生态之旅，着实让我大开了眼界。第一次如此近距离看到鳄鱼本人，其实还是有点惊恐。虽然大沼泽国家公园官方宣称过去10几年来没有鳄鱼伤人的记录，但还是记得要保持安全距离。我们现在走一个步道，前面的路边就一只鳄鱼，前面的路边。爬到路边来晒太阳。正前方真的看到一只鳄鱼，大咧咧的在那边晒太阳，尾巴还绕在路上。它真的很大只，然后眼睛是张开的。路边还有一只在水里，哇，这些都大拉拉的在路边就有了。